社军平嘛是一个意外。8月23，也就是顶礼拜5的早起，台南市中西区发生一件死亡的车祸。有一个计程车车顶正活的时，甲对向直行乌多摆相撞，据说讲车头门这个就破去，玻璃破去了后，挂了一个姓张这个桥多摆这个颔管的大条血筋。据说讲这回过刀全然救无活。这个不幸死亡这个姓张的查甫人，其实就是台南出名的美食名店阿东咸糜的创办人的大汉孙。发生这款代志，伊阿公阿嬷拢真伤心。海口的救护车接到通报，随赶来现场，患者伤势上过严重，倒伫涂骹，救护人员喊将伊送病院。8月23号早起7点48分，台南中西区永福甲民权路口，一个姓侯的家属驶客停车，车顶要正月，和对向一台奥多摆发生下撞。查某骑士去互破去计程车的玻璃，刮伤着阿妈棍的大条血筋，失血伤过济，抢救了后也是救无活。不幸过身的这个27岁姓张的查甫骑士，就是台南出名的美食阿东咸糜创办人张春栋的大汉孙啊。代志发生了后，阿东咸糜的头家甲头家娘，也就是姓张骑士的阿公阿嬷，真悲痛，唔愿加讲。员工嘛对你艰苦。车祸意外发生，互亲友真歹接受。姓张查某骑士的小弟，就伫面车顶悬发文章哀悼。社讲虽然细汉的时阵拢会冤家相拍，毋过大汉了后感情又越大吧。如今咱拢大汉啊，毋过你拢也未看到我成功。希望后世人咱可会当做兄弟，做伙拍无本。每一日拢是对阿兄唔甘甲心痛。啊，若这件车祸双方的责任，警方要过来调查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